好了，各位同学们，我们回来继续上课啊。我看了一下大家课间的时候的讨论啊，大家的脑洞还是挺大的。这道题目呢，应该一些延伸的风险或者是一些矛盾点呢，大家应该都是能够有一些基本的判断和认识。咱们来说一说啊，可能会有哪些？这个题呢不是一个考题，我就是为了让大家去发散一下思维方式，所以它不是100%说告诉你，老师我这样一定会得分，那样一定会被扣分。更重要的就是咱们发散一下思维方式，看看咱们都能够想得到哪些那彼此联动的一些风险点。考试当中呢，一般写的时候还是写那个最直接的，咱们后面可以通过那个点例研习再给大家做进一步的说明。刚才那个案例当中，咱们来回忆一下啊，核心点是说的什么？我生产 A 型号的产品，我有我的专利，我的技术，我生产 A，但是我的竞争对手，你别管人家是创新还是外购了一些专利技术。总而言之，言而总之，人家生产出了 A plus，而且题目明确的告诉我们说，受到了 A plus 的冲击，那我们的 A 发生了严重的滞销。经过上面一讲，我们讨论核心的风险点是 A 存货跌价准备，计提不足，资产减值损失，计提不完整，这是核心风险。我的问题是基于这个，我们延伸的可以想得到存在哪些风险？我们来提炼一下这道题目的本质，是一种新技术对另外一种旧的技术的取代，是一种新技术生产出来的产品对一种旧技术生产出来产品的更替，这是这道题目所讲这个故事的本质，提取出来就这个信息。好了，那基于这个本质，这个信息，我们想说的是，如果这个存货本身发生跌价、发生减值，那我们还能够想得到什么样的风险呢？最简单的第一个，我看很多同学都在写这个，就是收入。那如果你都滞销了，那 A 产品如果又是你的主要产品，或者非常重要的一个产品，那收入我的预期是应该会下降。假设这家被审计单位财务报表当中披露的 A 产品的收入不降反增，我就给它一个名词叫做逆势，你与大的趋势与我们的预期不相符，这就叫矛盾。矛盾就是风险，这第一个，收入有可能是高估的，这不就能够延伸想得出来的吗？咱们再想想还有什么呢？刚才说过啊，新技术对旧技术的取代，新技术的运用带来的竞争力和旧技术即将被淘汰的风险。那这个技术刚才也说过是专利，专利呢在被审计单位将其称之为无形资产。无形资产是不是有可能已经淘汰了、过时了？已经没有办法再创造持久的经济价值、经济利益了呢？所以，无形资产有没有可能发生减值呢？也可能，这就看题目说到什么程度了。咱们现在是延伸，是开脑洞，但你看看这件事儿，它的影响还有可能影响到专利技术它的减值准备的计提。还有接着说，专利技术是生产这个产品的一个核心的技术能力，把这个产品要能够生产出来，本质上还要靠生产线。这个生产线核心是固定资产。如果这个生产线生产的产品都已经滞销，那么未来生产的 A 产品发生减值，带来的未来的经济利益的流入显著的降低或者减少，那么这个固定资产，这个生产线很可能也就发生减值，对吧？所以放在这儿，固定资产也可能发生减值。所以你看，这么一综合，你就发现哦，原来这件事儿可能会影响收入、无形资产、固定资产等等一系列的。考试到底写什么呢？来写那个最相关的，然后你去写那个最直接的，这就行了。所以你看，找风险的时候，大家要有敏锐的思维方式，掌握一些基本的方法和技能，最终呢描述这种风险，进而用上面一讲所讲的一些方法去应对这种风险，这就行了。所以四部曲法的一个宏观的内容，我们就说到这儿。说完了之后呢，大家可以看一看啊，这些你都想到了吗？有没有想的更多呢？有同学说，老师为什么不写应收是吧？这刚才看到有同学这么问啊，要写啊，只是没有我给你说的特别全。比如如果收入发生低估，那么收入的对方科目不就是应收账款吗？应收账款也可能，这个收入有可能被高估，那应收账款呢也可能被高估，对吧？所以我说的不是全部，不是穷举啊，给大家说的是一些主要的关键的，力求给大家一些思维上的启发。好的，我们说到这儿啊，好，没问题之后呢，我们接下来给大家从这个大的方法往细了再说一说，说哪里呢？说这儿，
我刚才讲过啊，我说寻找矛盾、建立预期这个过程当中，一需要大家具备一些会计知识，对于综合的同学来说是天然的优势，咱们本来也要学会计。二呢，是大家要掌握一些常用的分析方法，这个分析方法大家可能过去在学会计、在学审计当中学的不是特别多。你们学卷二，卷二当中讲财管，财管呢其实有一些分析方法，比如说计算一些指标啊、比率啊、进行一些对比啊。但是啊，在综合阶段卷二呢，它又不是考计算为主的，所以大家可能掌握的相对来说不是特别系统。咱们就这种题型而言，需要哪些分析方法？我给大家做了一些总结，咱们可以看一下，我列举在这儿，大概有如下的这么几点。这些要点呢，我觉得大家核心要关注一下。第一个叫做增长率分析。什么叫增长率分析？给你两个数据，一个是去年的，一个是本年的，有对比期间。那么如果有对比期间，我们要去考虑如何分析增长率。这个我可以告诉大家，如果大家具备实务经验，可以说是我们的入门必备技能。那在入门阶段，每一个参与工作的审计师、注册会计师都要学会做增长率的分析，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工具和技能。如何分析？有已审数，有未审数，有已审有未审的情况下，我们通过计算就能够算出增长率。怎么算？假设给了一个任意的项目，已审数是 X， 未审数是 Y， 增长率怎么算？是 Y 减去 X 再比上 Y， 对吗？你注意啊，不是 Y 啊，这别算错，是 Y 减 X 再比上 X， 这叫增长率，然后乘以百分之百，转化为百分数的增长率。这个增长率用来干嘛呢？我其实啊有这样的一种职业习惯，或者说如果大家在事务所工作都会有这样的习惯，习惯就是只要看到两个对比在一起的数，总忍不住想要动笔去算算增长率到底是多少。所以大家未来做综合的题，假设遇到这样的情况，也要学会动笔做计算。好了，这东西算完之后用来干什么？这是一种分析方法，但是别忘了我们的初心，我们的初心是有这些分析方法是用来寻找矛盾的。怎么找矛盾呢？分析方法是有了，矛盾怎么找？矛盾要通过对比，要通过评价这个增长率是否合理来找寻。比如说，如果给了一些行业当中的平均数据，给行业数据，或者是我给了一些权威机构的调研报告，它里面有一些明确的增长率的指标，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行业数据和调研报告当中的这个增长率和我们计算出来的增长率之间如果有比较大的偏差，或者叫做比较大的逆势，那就意味着被审计单位存在风险。所以算增长率不是我们的目的，我们的目的是通过计算增长率和行业数据做对比，和竞争对手的数据做对比，和行业当中的权威调研报告去进行对比。那这个本质是我们要说这个增长率计算出来到底用来干什么。这第一个，增长率的分析。第二个，分析完增长率之后呢，其实在我们的实务工作以及考试工作当中，我们都会遇得到分析一些非常经典的比率或者是指标，通过这些之间的运算，我们可以计算出一些关键指标比率，并和我刚才所讲的历史的情况，因为以史为镜可以知兴替，是吧？行业的情况，看看别人，竞争对手代表行业的参与者的状况，权威调研报告代表一些权威数据，和这些信息进行对比，观察是否存在以下两种情况，一种叫做畸高，一种叫做逆势。畸高或逆势，如果存在畸高或者逆势的话，我们就可以去分析这些数据是否合理，然后我们要评估一下是否存在重大错报风险。那这些常见的指标或者比率可能都有些什么呢？其实啊，这个部分内容对于大家来说我觉得不会特别难，因为大家也考卷二，也学财管，而且都过了专业阶段，具有一定的基础。我说下来你会发现啊，其实挺简单的。比如说你看这个固定资产给了大家原值，
在成本或者费用当中给了大家折旧相关的成本或者费用，放在这儿，已审数、未审数，FA 一、FA 二第一、第二，用来干嘛的？计算，算什么？我们可以去算平均的折旧率，怎么算？第一除以 FA 一，第二除以 FA 二，再转化成百分数，算完了干嘛？为什么要算这个呢？首先，我们可以去对比已审的和未审的折旧率有没有发生显著的变化。在过去的考试中考过这样的题，他告诉你说，被审计单位它的折旧方法、折旧的政策、年限、预计净残值这些关键的数据指标没有发生显著变化的情况下，然后你就会发现计算出来的折旧率本期比上期显著偏低，那风险是什么？有可能去低估折旧相关的费用。那如果折旧费用发生了低估，或者计算的不准确，那么固定资产的准确性计价和分摊认定，账面价值自然也是不准的。因为固定资产的账面价值是原值减去累计折旧，再减去计提的减值准备。所以你看到就这样的一种分析思路，所以可以通过计算简单的指标来得出我们相应的结论。再看一个，比如说这个。这个呢，我要求大家重点掌握。这个这两年呢，还是在考到，可以说啊，它是非常经典的，也是我们每个，无论是你做不做审计实务工作啊，做审计实务工作，那这个更重要了。不做审计实务工作呢，它其实也是我们去看财务报表、做报表分析，或者呢，你从事相关工作所必须要关注的一个指标——毛利率。毛利率，它如果要运用到的话，往往会体现在收入和成本成对出现。当成对出现的时候，我们就可以计算，计算，比如说 R1 减去 C1，再比上 R1，然后 R2 减去 C2，再比上 R2，这就是两期不同的毛利率转化成百分数。算完了干嘛？别忘了啊，我们的目标仍然是不是算完就结束了，要对比，要分析，历史上稳定吗？结合别的情况，结合新产品的发售啊、定价呀，结合这些政策。如果不稳定，假设本期的毛利率偏高，或者我们发现本期的毛利率相比于行业当中的平均水平，权威的调研报告显示的结果也偏高。好，那接下来我就问大家，这种矛盾它预示了什么样的风险呢？这个大家可以在评论区跟我分享一下。你要深入思考啊，答题一定要全面。再说一遍，毛利率无论是跟历史比，跟行业比，跟权威调研报告比，跟竞争对手比，都是偏高的，畸高，提示了怎样的风险呢？这个大家基本上都没有什么问题啊。如果它偏高的话，要不然是收入偏高，这是一种可能性。所以有同学说收入高估，什么认定呢？发生认定，因为收入有可能是虚构的、高估的，成本。C2 呢，它可能是偏低的。如果它是偏低的话呢，完整性认定。何为完整性认定？遗漏、计提不足、低估，这叫完整性认定。所以，如果你的毛利率偏高，要不然可能是收入高估了，当然也有可能是成本低估了。所以，影响的报表项目和认定是营业收入的发生。营业成本的完整性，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典型的，在考试当中特别喜欢考到的这样一个风险点。所以毛利率大家一定要把它掌握好，这是我们专门给大家强调的啊，比较重要的内容。再回过来看一个相对小众一点的，如果考试当中给了你一些财务数据的节选，而且在其中别有用心的或者煞费苦心的专门给你写出来说流动资产是多少，流动负债又是多少，写在这儿了，CA1、CA2。CL1、CL2 给了四组数据。那如果给了这些组数据的话，而且又给大家专门提到了流动资产、流动负债这样的概念，为啥呢？一定是有它的用意，要提示我们用这些关键的数据、特别的数据做一些运算的。那在这里非常典型的一个指标叫做营运资本。
当然啊，除了营运资本以外呢，还可以计算，比如说流动比率。那我们来说营运资本这个指标，营运资本是流动资产超出流动负债的金额，所以计算公式是 CA1 减 CL1 CA2 减 CL2，这个在财管当中、卷二当中大家也肯定会用得到的。那我想说的是，营运资本对于我们审计、对于我们会计来说意味着什么？咱们来理解一下啊，不需要像财管那样理解的那么非常的专业，咱们不是做财管，咱们就来说一般意义上营运资本代表的是什么？你看，流动资产、流动负债。流动资产代表我手上可以动用的那个资产的部分，流动性比较强，马上就能用，呼之即来，没有什么流动性的危机，没有什么短期特别大的压力，这是流动资产。流动负债呢，马上要还，即将要还，比较迫切的偿债的需求。如果流动资产比流动负债要高呢，我们就面临短期偿债的压力就比较低。反之，流动资产还不够去还你眼前的这点一屁股烂债呢，不够。营运资本是负数，那就意味着短期偿债的压力非常高，我日常的运营可能会带来压力，甚至是危机。所以，如果你理解了这个道理之后，我们在审计上会告诉你，如果你发现一家企业它的营运资本是负数，再加点别的条件，比如说什么主要的产品即将被淘汰啊。卖不出去呀，滞销呀，市场比较低迷呀，等等等等等。如果再加之这些条件，那你很可能要引起你的警觉，警觉是它有可能影响持续经营。它可能会带来持续经营上的一些危机，所以这是我们需要把它理解透彻的地方。好，那接下来我问问大家，如果你发生了这样的预期，或者找到了这样的一种矛盾的信息，那接着去评估风险的时候怎么评估呢？持续经营如果有问题、有风险、有重大不确定性，那么风险是什么？这个里面啊，大家其实有一些同学已经答对了，我看在评论区已经说了，叫报表层的风险。为什么说是报表层？如果一家被审计单位无法持续经营，或者面临比较大的危机，或者日薄西山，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你很难说它的某一个项目、某一个认定存在风险，而是会说整张报表可能都会存在财务报表层次的重大错报风险，这是一个关键点。所以啊，各位同学在这里要把它把握好，这可能是报表层的。那我再多问一句，看看大家上节课学的知识都忘记了吗？如果是报表层的风险，该如何应对呢？有同学说："老师，询问、观察、检查、重新计算、重新执行、函证分析呗？"不行，那你错了。我之前给大家讲过一个概念，我说大病要大治，小病要小治。如果说是收入、费用、成本，如果告诉你资产、负债、权益这些有风险，某个项目、某个认定有风险，那我们可以去用哪七样武器？询问、观察、检查、分析、函证、重新计算、重新执行。可如果是报表层都有风险呢？那大病大治。要利用的是总体应对措施，所以这个是大家需要去关键把它掌握好的。总体应对措施当中，比如说强调保持职业怀疑的必要性啊，提供更多的督导、监督、指导、复核，审计程序的不可预见性啊，对于性质、时间安排、范围做出一些总体上的修改啊，比如说我利用一些能手，利用专家的工作，我们派去一些更具经验的项目组的成员等等，这叫做总体应对措施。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啊，这些概念要理清。理解完这个之后，我们把营运资本这个就说到这儿。咱们再来看一个指标，假设给了你营业收入，又给了你销售费用，R1、R2、S1、S2，我们能算一个指标叫销售费用占收比。如果题目当中告诉你，说本年被审计单位面临比较大的市场竞争压力，为了维持市场份额，什么叫为了维持市场份额？说我都不祈求增长了。我不降，我就是进步了。什么叫不降？维持现有的规模水平。说能把现在的收入维持住，我觉得就很好。但是由于市场竞争压力比较大，想要维持谈何容易？我们要增加广告投入，要进行促销，要进行宣发，所以进而要发生销售费用。那你看，你的预期应该是，如果收入是维持的，销售的投入是增大的，那么销售费用的占收比应该就是上升的。
如果销售费用的占收比是上升。而被审计单位的数据一算下来，发现不增反降。那么此时，我们得到的结论就是，要不然销售费用就低估了，要不然收入就高估了，存在这样的逻辑关系，对吧？所以看这个关系到这儿呢，我就不再赘述了，大家应该都能够把它理清。其实讲到这里呢，不算是穷举，一定不算，因为大家在财务成本管理这门课当中学到的指标比率，远比我讲的这个些多得要多得多。那我们也不是学财管，没有必要把所有的指标比率都给大家穷举一遍。但是举这些已经足够说明问题了，大家应该是能够了解到，如果给了一些图表，给了一些数据，给了一些节选，我们到底如何去物尽其用，算出指标，分析之间的关系，建立预期，寻找矛盾，评估出风险，进而我们去应对风险。好，这里是我们讲的一些常见的、常用的分析方法。接下来的时间呢，就是我们要真的去真枪实弹的用一用、做一做。上节课在下课的时候，我给大家布置了这道题，典例研习第十题，存在一定的难度。如果大家没有听今天这节课，上节课结束之后就真的乖乖的去做这个题的话，应该会感觉到备受打击，做完之后挺不舒服的。那今天上完这节课再做这个题呢，可能会觉得哎好一点。所以这道题其实有两问，我们先看一下题目的要求，然后我给大家逐步的详细的分析一下这道题目到底该如何去理解和把握。你看，要求一说假定不考虑其他条件，简要说明 A 公司2023年度财务报表存在哪些报表层次的重大错报风险。我再给你加一问，说并设计相应的审计程序，可以吧？放在这儿，这是我加的。想一想该怎么办？第二问，说假定不考虑其他条件，识别 A 公司2023年度财务报表认定层次存在的重大错报风险，指出所影响的财务报表项目以及认定，这是第二个。那就叫做假定不考虑其他条件，我们指出认定层的风险有哪些，只让你指出，没让你再去设计程序。那接下来你下课的时候，你可以去想想怎么去设计程序呢？利用我们上节课的方法。所以第二个是认定层的。这两道题的解决方法和思路其实不太一样。第二问，我不要求大家上节课结束之后能做得多好，甚至你说老师我一道都没做出来，也可以理解，也没有问题。但是第一问啊。其实我是希望大家能够去做出来的，因为上节课对于财务报表层次重大错报风险，我专门写了一页板书给大家做了总结，是吧？所以这个大家写出来多少呢？可以跟我说一说，有没有觉得都写对了的？其实也有啊，就是不是要一字不落的，对吧？我同学这样问，是不是要跟我们的标准答案一字不落才算给分儿？不是的啊，我们重点看的是核心的要点、关键词，能点对了，言之有物就可以得分儿。大家应该是，比如说普遍的同学们应该是答对了2个到3个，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水平，挺好的。如果都能做对，那就很赞了。所以第一问啊，其实上节课咱们是总结过解题方法的，常见的报表层的风险你要知道有哪些，然后认定层的风险，利用这节课讲的风险评估和应对的四步曲法来进行相应的完成。好，题目题干我们都知道了，然后呢，我们首先来说第一问啊，报表层的风险，带着问题我们来阅读案例，说 A 股份有限公司。以下呢，简称 A 公司，主要从事煤炭的生产与销售，煤种为高热值优质环保煤，主要用于电力、化工、冶金、建材等行业和生活民用，在区域内拥有较高的市场份额和竞争优势。那 A 公司的母公司为 B 公司，A 公司注册资本为10,000,000元。在2052年和2053年的股权结构没有发生变化，具体情况如下，给了一张表格，表格的表头是股东名称、持有股份的数量、万股、持股比例20%多少，表格列在这儿了。好了，基于这些，我们要告诉大家的是，先别往下看，就这里，我问问你，有没有报表层的风险？有无报表层风险？怎么去判断？老师，我看不出来。那就记住啊，在综合阶段考试有一个特别特别重要的原则，人家不会给你太多的冗余信息，写在这儿的一定是要让你派上用场的。那就要反思一下，为什么要给你写持股比例呢？
为什么要告诉你说这两年都没有发生变化呢？为什么要告诉你 A 公司它的母公司是 B 公司呢？还不厌其烦地把 B 公司的持股比例给你放在这儿了？原因是什么？这就要去思考，要深度去琢磨。那它和我们要去评估的报表层的风险有什么样的关系呢？我们来看一下数据。 B 公司是股东，持股比例在这儿 80%， 剩下的由 C 投资公司还有一些其他的股东所持有，大概占到 20%。 而且这两年间持股比例没有发生变化。那么为什么要写在这儿？为什么要强调 A 的母公司是 B 而且占到了 80% 的股份呢？这大家应该会发现了啊，因为 B 呢，如果在这个股权持股比例下，应该说拥有了非常绝对的主导的权利。这个主导的权利呢，其实没有错啊。我们本身在前面讲会计部分的时候也讲过，一家公司它拥有主导这种权利，它是构成控制的一个基础。但是在审计的角度，你可不能这么想问题了。为啥？如果你这么想问题，就没有职业怀疑的精神。审计的思路是什么？不是让你去从会计的角度去理解，哎呀，它的原理是什么？什么叫控制？什么叫主导？什么叫做持股比例比较高？什么叫做拥有权利？那是会计的思维。审计的思维是质疑，我要带着问号，说你既然持股比例这么高，你拥有主导权甚至绝对的话语权，有没有可能导致我们被审计单位一言堂啊？如果一言堂的话，有没有可能你会凌驾于内部控制之上呢？有没有可能公司的治理不健全呢？有没有可能你一股独大呢？所以有个词儿放在这儿叫一股独大。在2014年以前那个年代啊，一股独大这个问题特别特别喜欢考，因为那个时候呢，也是我们实务或者资本市场上比较重要的一种问题。如果企业一股独大，那确实就有可能面临着非常严重的，在这样的情况下，严重的，我们的主导的那一方拥有绝对的话语权，使得被审计单位它的治理出现问题，为所欲为，那报表层的风险就非常高。这些年呢，考的倒是比较少了，但这是一个我们在审计工作当中应该保持的警惕。这就我说的，你要具备一些比较敏锐的风险的意识，就在这儿。老师，为什么你能想到，我想不到？很多同学说，老师我真的想不到，80%，我想的就是控制。我说了，那是会计思维。审计思维方式就是要在纷繁复杂的信息当中拨开迷雾，找到风险，保持职业怀疑。这第一个，所以放在这儿啊，圈一，一股独大，报表层的风险。再往下读，说 B 公司对 A 公司实施集团一体化管理， A 公司大部分的董事会成员和管理层成员由 B 公司的管理层成员来进行兼任，重大的经营和财务政策需要经过 B 公司的批准。所以放在这儿，这一段是对前面一股独大的补充，告诉你说董事会也好，管理层也好，重要的经营和财务决策也好，那本质上都是 B 对 A 进行了绝对的主导，而且人几乎也是一波人，都是兼任的嘛，所以更加坐实了我们在审计上要评估出的一股独大的风险。这时候可能有同学会站出来，这个跳出来反对啊，说老师你怎么能这么去看人呢？是把人家看得太坏了，是不是有色眼镜啊，是不是偏见啊，是不是标签啊？我想说啊，不是这样的啊。为什么？风险不意味着就是事实，不是说有这种风险它就一定会产生一些不利的后果，或者被审单位就一定非常差，不是这个意思。风险呢是一种可能性，这个大家把它理解好。所以就说到这儿啊，第一点我们就坐实了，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裁分点，一股独大。第二个，说 A 公司计划于2014年申请在中国境内首次公开发行股票并上市。问大家一下啊，什么叫做首发并上市啊？能不能告诉我？来，可以在评论区抢答，这话什么意思？你们卷二也要学啊，这东西总结成三个英文字母叫做 IPO。在我们的会计审计上把它称之为拟上市企业。这我来总结一下，他为什么要告诉你说这个企业叫 IPO 呢？他不说这个行不行呢？好，我们先写在这儿，如果一家公司是拟上市公司，打算要进行 IPO 的，
那你要想想，它面临的问题是什么？它的各项指标要满足上市的规范或者要求。说得更加切实一点，就是面对着一些指标的压力，能达到就能上，达不到就上不了。好了，那如果有这样的问题，这叫做一个大的环境，或者叫做一种机会，或者叫做一种外在的压力。如果存在这样的情况的时候，那么被审计单位就很可能存在粉饰报表的动机。还是那句话，大家不要跳出来说，老师你怎么能把人家想得这么坏呢？人家要 IPO，不是追求上进吗？企业不是要发展壮大吗？你为什么非说人家有可能粉饰报表？注意啊，我说他有粉饰报表的可能性，这是一种风险。审计师就是干这个的。我说老师鸡蛋里挑骨头，没错，也许挑不出来，也许挑出来了。但是你要带着这样的一个思维方式，粉饰报表有这样的可能性，那就叫风险，因为你上市公司普遍它面临着这样的一种动机或者压力。那我们再来看看别的类型的呢？如果是已上市公司呢？那你说老师没有这压力了？不是啊，已上市公司他还担心自己被退市风险警示呢，他有可能担心 ST 呀。那因此，依然还是有这种粉饰报表的风险。好，再换一个例子，告诉你说是个已经上市的公司，而且披露出来管理层的薪酬安排。薪酬安排是说管理层立下军令状，如果今年的收入或者利润能够翻番，或能够达成一个超额的收益，那么其中的一定比例向管理层发奖金。注意啊，向管理层发奖金。上市公司经常可能有这样的或者那样的一个激励的计划，或者在实务中，我们叫做 ESOP，叫做股权激励计划，会计上叫股份支付。说如果你达到一定的业绩条件，向你授予公司的期权或者股票。好了，那如果是这个样子的呢？这风险是什么？那就是管理层有可能会粉饰报表、虚构业绩，可能会带来舞弊的风险。对吧？所以这两个本质上都可能有舞弊的风险。舞弊风险是报表层来认定层的，答案是报表层的风险。再说一类叫做未上市公司，如果是未上市公司，比如说题目中告诉你说它是一个私企，甚至是公司的治理和控制的环境整体都比较薄弱。规范化还比较有限，那这个风险是什么？你也清楚了，风险就是内控环境薄弱所导致的报表层的风险，它是另一种风险，它未必非常激进，会粉饰报表，但是内控非常薄弱，非常的混乱，胜任能力不足，做账基础非常差，那依然有报表层的风险。所以你看啊，综合的题就是这样子的，他就告诉你说这些信息不是白给的。告诉你这家公司的类型，目标就是为了让你评估背后有怎样的风险。所以第二个，我们把它确定下来了，因为是一个打算首次公开发行股票并上市的公司，所以可能会存在粉饰报表的报表层次的舞弊的这样一种风险。那这种风险是报表层的风险，而不仅仅是认定层的风险。这第二个，再往下看，说煤炭行业是基础性的行业，与上下游行业的景气程度有非常强的相关性。煤炭开采投资连续较大幅度的增长，导致产能过剩，加之受宏观经济环境的影响，2011年以来，煤炭市场价格普遍大幅走低，煤炭价格累计下跌达到30%，煤炭企业普遍出现销售困难的情况。这一段就告诉你说，大环境不好，煤炭价格跌，销售比较困难。从这里面呢，我们大概能够读得出来。啊，其本质可能是滞销，卖不出去，收入存在压力，收入有可能无法得到增长，还面临这样的一种困境。暂时没有读到报表层风险那么严重，但是我们后面要评估认定层风险啊，所以在那儿呢也留个心眼儿。再往后看，说为了应对外界环境的不利因素，采取了多种措施，希望能够巩固市场份额，改善经营业绩。第一个是说原来是预收款为主。现在改为赊销。第二个，说为了保持既有的市场份额，对重要的客户实施
降价保护，让利给客户，希望呢保存到我们的市场份额。第三个，说将职工工资下调5%，降薪，共度难关，而且将每月工资的发放时间由当月末改为下月初。什么叫当月末发放啊？那发工资这件事儿，一个环节叫计提，另外一个环节叫发放。说以前是当月计提，当月发放，这当月末发。之后呢是下月初，说当月计提，下月初发放。那我就说，如果在本月的话，原来期末的时候，比如本月的月末，那已经发放了，没有余额。可是现在呢，下月初才发，所以本月月末的时候应该会有应付职工薪酬的余额。那这件事儿，因为它影响的是应付职工薪酬，所以也暂时称不上是报表层的，对吧？所以先放在这儿啊，也是我们多个心眼。再往后说，同时大幅提高了，人家说提高就行，为啥说大幅提高？希望引起你的注意和关注啊。怎么说？说管理层效益工资中与公司当年经营业绩完成情况挂钩部分所占的比重。好，这句话就要引起我们的警觉了。为什么他强调管理层的效益工资和经营业绩？什么叫经营业绩啊？比如说利润的实现情况，它是个多因素的，可能受到收入、成本、费用、利得、损失的多重影响。但总而言之，管理层的相关部分的效益工资或者用变相的奖金是跟公司经营业绩挂钩的，这就使得管理层和公司被紧密的联系在了一起。那么他出于保护自身利益的角度，一种动机的角度，他有可能让公司的业绩很差吗？那自己的钱包当中能够拿到的钱就变少了。大家可能又会说，老师干嘛把人想的那么坏？其实人家管理层非常的风清气正。还是那句话，咱们所要做的不是理解，而是保持职业的怀疑。不是说他一定会为之，而是说有这种可能性，可能性就叫风险。而如果他存在这样的问题，我们刚才给大家总结过，这就是报表层的风险，因为可能会带来舞弊。如果未来咱们学了舞弊的相关知识，或者大家能够回忆起来的话，你会知道这叫做存在舞弊的动机或者压力。好了，你看啊，所以读题时候一定要特别细心，有的时候真的有可能一段话其中有一部分是认定层的，一部分是报表层的，有这样的可能性。接着往下读，说2023年度受到整体经济下行的影响，部分客户出现财务困难。财务困难就是回款不利，回款不利有可能减值，有可能坏账，这都要想得到，这叫建立预期。所以前面这段话要清楚。再往后说，如果 A 公司想要去缓解这种压力，那就通过向金融机构转让部分应收账款。这个本账叫做转让、保理、贴现都可以，有一定的难度，但是我们先放在这儿啊，应收账款的保理或者贴现，哦，有一定的难度。等一下要想想，这会不会影响到应收账款的某些项目、某些核算呢？仍然是在这儿埋个伏笔，留个心。再往后说，2023年年初，按照 A 公司的要求 ，A 公司的一家主要子公司停止使用以前年度其自行开发的财务软件，改为 A 公司所使用的财务系统。这句话为什么给你突然放在这儿呢？说你看啊，年初的时候 ，A 公司的一家主要的子公司证明不容小觑，他以前的自行开发的系统不用了，改为采用 A 公司所使用的系统。我们在上次上课就给大家总结过，如果在考试当中提到系统这样的字眼，一定要注意啊，它本身它的影响就是系统性的，就是广泛性的。而你这个系统又是新接过来的，原来用的好的不用了，现在改用新的，有没有可能出现不相容、不自洽、系统运行不好、不匹配这样的风险呢？如果存在的话，那这个系统又接过来了，你说这个风险是报表层的还是认定层的呢？是报表层的，因为如果出现转换差错，可能会对整个报表都有风险。这个的难度整体上不是特别高，我们上节课也总结过，所以这儿圈四。下面两段告诉我们说税率，以及告诉我们说谁审计，谁担任项目合伙人，谁担任项目负责人，这个对于我们解题来说帮助不大了。所以读到这儿我们结束了。那后面给了我们一些财务数据，
财务数据有时候说，老师，我们报表层的风险先别看这个了，注意哈，不要这么掉以轻心。为什么？我说过，一定要看这些数据都是什么。如果这里面一旦给了你流动资产、流动负债呢，算营运资本呢，有可能有持续经营的问题呢，哎，也是要想一想的啊。但现在我们看一下这儿，哎，基本上都是一些报表项目，那可能是跟认定层风险更相关。所以接下来第一道题问你说，报表层的风险都有哪些？我给你额外补充疑问，说请大家设计一下我们的应对措施是什么？这道题啊，如果考试考出来的话，我个人认为啊，大概会在，如果只考这一问，大概就是2分到3分；如果这两问都考的话，就是3分到4分。假设咱们按照四分来作答，按四分来作答的话，你心中就要有数。那大概率我们要找到的风险点，可能至少要到4分到5个啊，4个到5个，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水平。你别找太漏了。如果这道题四分，我找出来的风险点就一个，那不可能的，你肯定是遗漏了。那如果这道题就两分，你说老师，我找出25个，我找出10个，我找出8个，太多了。所以啊，其实挺重要的，就是看分答题真的特别重要。咱们答综合的时候呢，其实能够见得到考试当中的那个分值的，我们要做合理的参考。刚才总结了一共有4个，第一个，一股独大，可能会导致控股股东凌驾于内部控制之上，所以核心词一股独大，能写出来吗？应该还写不出来啊，写不出来写什么呢？写这个，写凌驾，也可以得分。第二个，申请上市，那有可能会粉饰报表，这第二个。第三，管理层可能会为了自身的利益去舞弊，也是粉饰报表，写舞弊也没问题。第四个，新的系统可能会不兼容。可能会无法转换，可能对报表有广泛的影响。一二三四，结束了。然后你会观察一下啊，你看这四问，这四问当中，真正我问大家啊，认真听，真正让大家写的，到底有多少？说就这四问当中，有多少是咱们一点儿在题目当中都没有遇到的，完全需要咱们自己去组织语言的？我个人认为啊，其实不多。我圈在这些词，可能就是比较关键的了。剩下的内容，如果你在题干当中能够找得到依据，能够找得到一些暗示，那我建议大家从题干中要进行一些摘取，这很关键。你看，基本上是你如果能够从题干中去照抄一些，但你就重要，这个照抄不是100%原封不动的抄，而是从题干当中把它抄过来的时候做一些浓缩和精炼，然后同时，我们再提一些关键词，这样的话呢，就是答题的一些风格和技巧，不要完全靠自己胡编乱造，因为题目的语言、题干的一些说法，有的时候是非常非常严谨的。好了，第一问我们就说到这儿，那么如何设计应对措施呢？那就是总体应对措施几条？一共有5条，5条的话，每条可能是0.5分、2.5分，再加上这四问，每问是0.5分。这道题啊，大概是在4.5分会比较合理，大概这样的一个分值，你看看啊，你能够得几分？当然有疑问是我今天临时补充的，啊，帮助大家开拓思路的总体应对措施5条，要关注一些关键词。咱们再回过来看认定层的风险，认定层的风险呢，题目咱们都读过了，读完之后我不再重复读一遍了，但是刚才有一些隐含的需要大家去关注的一些要点，我换一个颜色的笔给大家来做分析。你看啊，有哪些呢？比如说这个跌价，除了跌价以外，销售困难，写在这儿滞销，这不都是一些可能会导致产生矛盾或者风险的一些重要的信号吗？再转过来，预收改为赊销，目标就是为了维持市场份额，降价保护。进一步的验证了我们的收入呢，应该我们的预期可能会有增长的压力，甚至呢可能会下降。再往后，工资的发放，原来当月计提当月发放，现在当月计提次月发放，所以在当月月末的时候，当年年末的时候，可能会有应付职工薪酬的余额，对吧？再者，应收账款的贴现，保理。是否满足终止确认的条件？
我能不能去终止确认应收账款？这也是一个思路。你要去想，你还有这么多一个一个细小的刚才我们留下的未解之谜怎么办？我们如何形成预期呢？除了这些故事以外，我们必须要结合财务数据。而且，如果考试当中给了你一些节选，这些财务数据是至关重要的。所以，如何去分析这些财务数据？咱们一个个来看。首先，你看第一个，第一个给到我们的是应收账款。应收账款的同时，它给了我们坏账。从这里面我们会发现什么样的信息？上年年末，比如2022年12月31号，这叫已审数，1520120。本年呢，5435。但是提干刚才我们会知道，客户的信用风险显著上升，客户的还款压力显著增大。而我们会发现，坏账准备却没有明显的增加，这不就是矛盾吗？这不就是风险点吗？所以风险就是我刚才说的。说完了之后，也找到了矛盾。那好，我们来想一想，从我们题目当中这个相关的表述，你看应收账款，你看坏账准备，你能够想得到什么样的项目存在怎样的风险呢？原来是120，今年才是135，说明坏账准备计提是严重不足的。那首先，应收账款，它的准确性、计价和分摊认定存在重大错报风险。其次，应收账款计提坏账准备，它势必也会影响到信用减值损失，它可能是不完整的，所以完整性认定存在重大错报风险。这就是基于财务数据，基于我们刚才对业务信息的了解，寻找到的矛盾。可能大家的问题在这儿有两个：第一个，老师能不能写应收账款的完整性？不能，为啥？人家没说应收账款隐瞒了，只是说应收账款计提的坏账不足。老师，坏账不足，那不就是坏账准备不足吗？坏账准备不足，不就应收账款不完整吗？你不能把它理解错啊！坏账准备是个背底科目，它影响的是应收账款账面的计价。所以在这儿，应收账款要写准计分。当然，我也给大家总结规律：准计分认定，往往就是受到坏账准备折旧分摊的影响。这第一个。第二个问题是，大家问说：“老师，这个地方我要写信用减值损失吗？我能不能写资产减值损失呢？”在这儿啊，我专门更正一下啊，一定要注意，这地方要写信用减值损失，因为在新的金融工具准则发布后，我们应收账款的坏账准备是在信用减值损失当中进行核算的。说老师，那真题的答案，你看这道题是真题，2014年的真题，为什么写的是资产减值损失呢？你注意更正一下啊，因为真题那一年新金融工具准则还没有实施，所以真题的答案我们要参照我们刚才说的这个新金融工具准则做修订，所以写信用减值损失的完整性。大家可能接着想问，老师，我写准确性认定行不行呢？我只能告诉你说，我个人不推荐。为什么？你看啊，这个数据120到135就涨了15，但是应收账款呢是大幅增加。你说你写准确性好吗？你说它是算错了，还是说它计提的不完整更有利呢？我觉得啊是说完整会更有利，对吧？所以在这儿，我推荐大家写完整性认定。但同学们说，老师，这是唯一不变的、亘古不变的真理吗？我说不是。为什么？答题我们要写的是最佳答案，这不是真理，而是我们怎么样能够最大程度的得分儿。这第一个。我们再往下看数据啊，大家可以看我们讲义上的数据。我接着往下给大家写板书，我就不往前翻一遍了。大家能够看到下面是存货。第二个，存货。根据刚才咱们读题的信息当中，你会知道，存货这件事儿，人明确告诉你说，销售困难滞销，咱们练习过了，而且呢，在财务数据当中还给了你跌价准备的金额。那咱们看一下，存货已审数，2020某2年12月31号1350，跌价准备135，而现在呢，6150，
存货余额显著增长的情况下，比如卖不出去，显著增长，滞销，堆积。可是存货定价准备只有小幅的一点点的增加，那你就清楚了，预期矛盾都明确，就是存货的跌价准备可能计提的不足，所以它影响的是存货的准确性、计价和分摊。同时，在这样的情况下，跟刚才类似，还是会影响到利润表项目当中的资产减值损失。你说它是算不准呢，还是说它是不完整呢？我个人仍然建议写不完整，因为这个数据来看，实在是增长的太少了。这不就是第二个认定层的风险吗？好，咱们继续往下读数据。它告诉我们一个项目叫做短期借款。第三，这个呢有一定的难度，它的数据去年是1215，今年呢？是1200。什么叫短期借款？通过保理啊、贴现啊，或者从银行所借入的短期要去偿还的一个负债，从银行借的钱，你会发现啊，哎，显然呢没有什么太大的波动。但是题目当中刚才告诉我们了，说他做了大量的应收账款的转让，向银行转让应收账款。我跟大家讨论一下会计上的处理，有两种可能性，一种呢。说风险报酬，我们完全的转移给了银行。另外一种没有转移，说我有应收账款，我转让给银行。什么叫做风险报酬已经发生转移呢？那就说如果未来那个还款方还不了钱，你可别来找我，你自己担着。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应收账款就能够终止确认。终止确认完了，收到的钱就是对应收账款终止确认所收到的款项。这就结束了，所以终止确认应收账款，然后增加银行存款，这是风险报酬发生转移的情况。刚才我所举的那种叫做不负追索权，未来不还钱也不能过来找我。还有一种，说风险报酬没有发生转移，负追索权，说这个应收账款转让给银行，可银行说了啊，说未来如果对方不还钱，我照样过来找你要，这叫风险报酬没转移。那我们作为被审计单位，能不能去终止确认应收账款呢？不能，应收账款仍然要继续确认。那你从银行收到的那笔钱，那笔保理款项，怎么去界定它的性质呢？未来要归还的，那叫什么？那叫短期借款，把收到的钱要作为一笔负债，而不能作为应收账款的终止确认。所以你看，如果它上面的这种做法。和相比下面的这种做法，就很显然把应收账款终止确认了，直接增加了银行存款，而短期借款这个负债也没确认。所以，如果你这一步操作做错了的话，就会导致应收账款和短期借款，他们两个都会发生低估，因为你该确认却没确认啊，这不就是可能会出现的风险吗？大家又会说：“老师，题目也没说呀，我怎么知道他做错了呢？也没说会计人员做错了呀，风险嘛，就是这个。那怎么去验证我这种风险呢？你看是不是低估呢？哎，我觉得有这种可能，因为这个数据实在太离谱了，所以我要写应收账款、短期借款的完整性认定。这个是有一定的难度的，大家做不对呢，我觉得情有可原。但是也不用着急啊，我们后面学会计卷这些知识都还会再讲。所以这是第三个，短期借款。第四个，应付职工薪酬。应付职工薪酬，刚才我们说了，你看好这个数据，去年年末是10，现在是0。可是我们说过，我们当月计提，次月发放。说明在资产负债表日期末是应该有余额的，而不应该是零，所以应付职工薪酬可能不完整，所以应付职工薪酬的完整性认定也存在重大错报风险，这第四个。接下来第五个，利润表项目当中给了我们收入和成本，这个啊真的是要求大家必须要把它掌握好的，因为有收入有成本。大家必须要想到，就是要去计算毛利率。
有收入、有成本、有去年、有今年，我们要去想到计算增长率。所以在这里给大家最重要的两个启发，就是如果你在做这道题的时候，一定要去计算收入增长了多少，还有毛利率增长了多少。我不用这个留中同款计算器给大家算了啊，大家自己按一按，你会发现，收入有显著的增加，增加了28.6%。你在这个大环境低迷、销售困难的情况下，合理吗？不合理。接着，毛利率呢？你在2053年，相比于2052年，我们用那个数据简单的算一算，你会发现，相比而言，今年比去年增加了13%。那结合我们题目当中给到大家的信息，你用了那么多的举措去维持市场份额、降价、行业低迷、销售困难，而毛利率不降反增，收入逆势增长，你说风险到底在哪？刚才总结过，要不然是收入高估了，所以是收入的发生认定。当然还有一种可能性啊，你算算成本的增长率，你算一下只增长了7%，要不然就是成本低估了，所以成本不完整，你写成本的完整性认定，这也可以。但是你说老师，我写成本的准确性认定行不行呢？我觉得也行吧，但是没有写完整性好，因为很显然啊，这个数据的悬殊比较大，而毛利率的增长又显著不合理，要不然收入高估，要不然成本低估。所以你看，一二三四五，在这儿我们把认定层的风险结合题干，结合我们的财务数据，也完整的做了分析。这就是我们四步取法的一个核心的分析过程，但这道题啊考的就是前三步：建立预期、寻找矛盾、计算指标。然后下一步呢，我们去描述风险。如果考试再问你，说好吧，来帮我设计一下我们未来要执行的程序，你会吗？值得我们去考虑。怎么设计啊？每个项目都要问、询问、观察、检查、函证、分析、重新计算、重新执行。能用到哪些？能用到哪个或者哪几个程序？每个程序把握好要点。询问的话呢，问谁？问什么？检查的话呢，什么文件？什么记录？符合准则的规定吗？观察呢，观察谁的什么活动？函证呢，有没有第三方？比如说这个短期借款，明显能够向银行进行函证啊。重新计算、分析，有数据吗？有指标吗？有趋势吗？有异常吗？等等等。按照这个思路，我们还能够把程序再设计出来。好了，讲到这儿呢，我们把认定层的这个风险给大家也说完了。答案呢，给大家一共列举了5条。这5条，我想说一下啊，我不要求大家说在这五条当中给大家写的一模一样，不要求，言之有物即可。但是我反而要求大家一点啊，这个真的是我一个非常重要的要求，就是大家答题的时候，你看，你发现没有，这五问。全部都是采用了这样的一个方式，必须要把风险、报表、项目和认定分段阐述，列好小标题、冒号、说明、句号、分段，千万别写小作文。这件事儿再说一遍，至关重要。那答案本身，我不再给大家一字儿不落的读一遍了，大家可以自行阅读。题目的解题思路，我们是给大家非常详尽的、透彻的介绍过了。然后再提醒大家注意一下哦，在这里新金融工具准则，我们写信用减值损失更妥当，因为历史上的真题那个时候教材包括准则还没修订，所以在这儿我们对历史真题的答案做一下校准，大家写信用减值损失是更贴合当下准则的要求的。好了，这道题我们报表层和认定层就讲完了，来问问大家，大家觉得难吗？难不难？还是觉得难是吧？有同学说不难啊。大部分同学还是觉得有一定的难度，我看也有同学说，就是这节课如果学完之后，就不像上节课做那么难了，对吧？哦，好的，这道题我们就讲到这儿了。最后再说一句啊，这个类型的题目呢，我们后面就不会大讲特讲了。方法怎么做，如何理解，怎么得分，怎么答题，那个思路是什么？我们这节课讲完之后，希望能够对大家后面有持续的帮助。这种题考的不多了，挺传统的，挺经典的，不要求我们长篇大论的去掌握。但是呢，大家要懂得基本的方法技巧，总归呢没有坏处。
最后我给大家说一说我们今天的课后三作，因为今天结束之后呢，我们的审计篇就都讲完了，下次开始呢，我们的讲义开始就是税法篇了。税法篇是陈硕老师给大家去介绍的，税法的内容呢也比较简明扼要，需要大家在这个阶段去唤醒的内容呢不算特别多，当然也不算特别难，所以希望大家下节课继续来听税法，然后基本上就快到了我们新教材下发开启新一年备考旅程的时候了。那于是今天我们的课后三作并不多，练习和必备的内容都是没有的，巩固的内容就是七种审计基本程序，大家呢再好好的去熟悉一下，了解一下我给大家写的那个板书每个的要点分别都是些什么。好的，这就是我们给大家所讲的会计篇还有审计篇的相关内容了。最后我再提醒大家一下，我们在我们的课程包当中专门给大家上传了一个模块，叫做实务热点速递，这个部分的相关知识我们目前已经上传了，由我跟小江老师给大家讲的10个我们最近准则当中的一些热点，包括证监会强调的一些关键问题，每个视频短短的10分钟左右，适合大家在茶余饭后有空的时候去看一看，先积累一些对实务热点的认知。当然实务热点我们后面也会给大家去专门安排课程和习题，包括模考试卷，这大家不用担心，但是这个实务热点速递是动态更新的，有消息有新的知识我就给大家做解读，我们就会把它更新在其中，这是今年给大家额外新增的一个部分，那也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好了，那这个阶段为大家讲的课呢我们就到这里结束了，然后下节课开始陈硕老师给大家讲税法的部分，然后我也感谢大家能够认真的坚持来上直播，能够上完我们认知综合和知识唤醒这两个阶段的课程，你们真的是特别棒的，莫道君行早，更有早行人，你们就是早行人，你们的成功率一定会更高，然后希望大家能够最近调整好，然后坚持好，我们在下个阶段的课程当中再见。好了，同学们，今天的直播就到此结束了，同学们你们辛苦了，拜拜。